西湖位于杭州城西，三面环山，东面紧靠市区。三面云山一面城，这句话概括了西湖的特点。西湖湖面面积有 6.39平方公里，蓄水量近1400万立方米，平均水深在 2.27米，最深处有5米，最浅不到1米。在1982年11月，国务院将西湖列为第一批国家重点风景名胜区之一。1985年，中国10大风景名胜评选中，杭州西湖排名仅次于万里长城和桂林山水，位居第3位。西湖它举世无双，在世界上也闻名遐迩。它以其秀丽的湖光山色和众多的名胜古迹而闻名中外。西湖的一年四季风景如画。俗话说得好，上有天堂，下有苏杭。这杭州就像人间天堂一般。今天我们就见识一下人间天堂的美丽吧。杭州西湖在2008年被列入世界遗产名录。西湖在古今中外的历史上是绝无仅有的，它向人们展示了各种各样的美丽的风景。当我们饱览西湖美景，同时大家一定会想起我们的大文豪苏东坡吧？他可是杭州西湖的大恩人。当年他把西湖当作自己的家，还为西湖写下了《饮湖上初晴后雨》的这首诗。在这首诗中，他赞美西湖，欲把西湖比西子，淡妆浓抹总相宜。可见西湖有多么的美丽。
的残骸，完了就没了，啥也没有了。哎，就是对那块就是我去过那块啥也没有。到顶上他们开车拉我去的，到顶上我上顶上上去了十多分钟，20来分钟。就那么一个破玩意儿，完就下底下就是这类东西。哎呀，这个东西。啊，你研究。你去问问。